小雨啊，你们那届的学生啊，我最看重的是你。本来觉得你应当去当个法官或者检察官也好，那才能最大限度发挥你的天赋啊。不过嘛，你的家庭情况我也多少了解一些，家里担子不轻，这现实啊，有时候确实比理想来得更加迫切些。律师也挺好的，教授，我现在已经正式职业了，而且这份工作既能给我一份稳定的收入来支撑家里，又能让我离公平二字更进一步。我曾经判过一个案子，原告是位阿姨，她丈夫去世后，小叔子伪造借条霸占遗产，法律援助帮她打赢了官司那天，她哭着说，原来法律真的会保护我们这些讲道理、有道德的人。这就是之前我跟你说过的民刑法庭的法官苏妍，这次我把他请过来讲一堂课。我们啊，书本知识学的不少，但缺的就是像苏法官这样在一线摸爬滚打出来的经验。记住这种感觉，无论将来你们成为法官、律师还是检察官，记住每一个案子都要让老百姓感受到公平。教授，我现在家里有急事，我先回去，改天再来看你。下课。哎，哎，我刚想介绍你们认识，这丫头可能家里有急事，跑得真快。大家听好了，给我拆，给我砸！林小川，你爸刚走才没几天，你就这么等不及，他要赶我走？这房子是我爸留给我的，你站着还有理了？我这么多年照顾这个家，你不可怜我，你也得可怜可怜你姐吧？你现在赶我们走，我们能住哪儿呢？我管你，我姐的东西就是我爸在的时候你是我妈，现在我爸不在，你还算个屁！你这说的还是人话吗？嫂子啊，不要怪我们不客气啊，要怪啊就怪你自己肚皮不争气啊！赶紧走吧。明日啊，差不多就得了。我们女人在夫家，终究是外人。小川他是要替我哥传宗接代的，他没有房子怎么行呢？你呀，识多识多，幸说还是找个好人家嘞。姐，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李明月，别他妈给脸不要脸，赶紧搬出去！你们在干什么？姐，你回来正好，见见他，把这房子给我腾出来。小雨，林小川，你还有没有良心啊？妈对你这么好，你就是这么对她的？姐，你还帮他，我才是你亲弟弟，我们才是一家人呢。一家人？你现在做这事儿有把我当一家人吗？姐，这房子是爸的婚前财产，他刚来咱家的时候可是什么都没有，现在爸死了，这房子反倒成他的，这算是什么道理？合法夫妻享有合法继承权，有问题吗？更何况白纸黑字，全程都有公证处的录像。林小川，爸把存款都留给你了，你还不知足？那时候你爸病的，这遗嘱谁知道真的假的，对吧，小川？我们欺人太甚了，我要告你们，告你们！哎呀，明日啊，你要是不闹，费事小川将来还能看看你，孝敬孝敬你。你不要把自己的后路断了。我们闹，现在是你们上门要赶我们出去。林小川，爸重男轻女，养不起孩子还要生，亲妈生你难产而死，从你6岁那年起，是谁把你拉扯大的？姐，妈对我好，我感恩。我现在只想拿回属于我自己的东西。妈，这房子你只要腾给我，我也不是不能给您养老了。你什么德行我不清楚吗？你说这话自己相信吗？林小雨，别他妈给脸不要脸！我本来还想给你点钱，既然你这么不知好，你就和这个女人一起滚吧。我本来也没想要什么东西，指望着你们，我早饿死了。姑妈、叔叔，你们都看到了，
这我姐不孝，我爸刚死，她这胳膊肘就成外拐了。哎呀，官府啊，你家人不信呐！嘿，你个小白眼狼，看我替我哥教训教训你！住手！这是我家的家事，我能找你们这些七大姑八大姨在这指手画脚吗？我爸生病的时候，你们有谁出过一番力？啊？李小川给了你们什么好处，让你们在我们家唧唧歪歪的？行啊，林小雨，学了几年法，长本事了。既然如此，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你们有遗嘱，我难道就没有证据？你看看，我这是。你那份早就不管用了，这是爸签署的最后一份遗嘱。律师说了，以最后一份为准。我怎么知道你这不是伪造的？林小雨，我知道你会点法律，但这事就算闹上法庭，也是我占理。来，都给我砸，把这个家清空，把这2个女人给我赶出去！你们都给我住手！林小川，你再闹的话，我就报警，定你一个非法入侵住宅罪，毫不为过。有种，咱们法庭上见。行啊，林小雨，那我就看看你这个大律师能不能大义灭亲。走。小川，遗嘱真的没问题吗？真的要上法庭？你姐可是政法大学的高材生啊！怕什么？王律师都说了，板上钉钉。他刚毕业2年，王律师那么多年经验，不比他强。可是我们毕竟是……要么你再去找李阿姨谈一谈，实在不行，我们多给点钱她。小雨可不像是人轻易妥协的样子。我姐我还能不知道？只要抓住她的软肋，不怕她不认，到时候你就等着分钱吧。对，软硬兼施，好小子，姑妈没白疼你。妈，答辩状我这边刚刚整理好。怎么了？谁发的消息啊？是小川，他让我去吃饭，不能去，这酒鸿门宴，您去了就上当了。您要非要去的话也行，我陪您去。小雨，你弟弟说的也没错，你是他的亲姐姐，终归你们才是血脉相连的亲人。现在你为了我跟他们决裂，真的值得吗？我不想看到你这样，咱们还是别闹得太僵了。妈，他是不是我亲弟弟，在我这儿根本就不重要，但在我心里，你就是我亲妈。从小到大，都是你在保护我，是你在照顾我，除了您，根本没别人把我当回事的，这些我都看在眼里的。爸爸，哎呀，儿子啊，这都是爸买给我的，你看什么看？李明月，快点做饭。小雨，没事，没事啊。哎呀，这孩子啊。看看，小雨的录取通知书。小雨的学费是3年又3年呢，现在大学录取了，还要再交4年。这钱要是省下来，我儿子不知道能舒服多少，不得替他攒着呀。那小雨的书可就白读了。这本来就该早早的出去打工。这女孩读那么多书干嘛呀？将来还不是得嫁人，还不如早点让她出去打工挣钱。这女娃她也得上学呀，等她将来有了出息，不是正好可以照顾家里吗？等将来咱们老了，不还得指望女儿这个小棉袄吗？她去外地上学的费用我来负担，行吗？哼，反正我是不供，你自己看着办。要是没有您，可能我早就辍学出去工作了，而且还得供养那个吸血鬼。我爸他重男轻女，从小到大对我连个正眼都没有瞧过，但他对林小川
就听之任之。大妈不想让你为难，这顿饭我能应付，你放心吧。妈，咱一家人何必闹到法庭上呢？这我爸在天有灵，要是看到咱们这样，得多伤心啊！就是呀，明日你把房子腾出来，你欠个10万债务，我们帮了你还了，不就得了？把事情闹这么大，街坊邻居都在看笑话，你说是不是？爸一向重男轻女，你也不是不知道，我是个儿子，这份遗嘱你还有什么好怀疑的呢？要是因为钱的问题的话，我可以多给点，但是我要看你的态度。我姐也马上工作了，这要是单位领导听说她帮自己的后妈争遗产，跟自己的亲弟弟打官司，传出去多不好听。你再闹，不是要害了人家2个孩子吗？妈，这些年你照顾爸辛苦，这10万是给你的补偿。我是儿子，继承房子天经地义。小雨是我姐，我还能让她吃多大亏不成？你们保证不会影响小雨的工作？只要你把这份协议签了，我明天就去撤诉。不能签！哎呦，我的亲姐啊，你这回来捣什么乱？林小川，你之前啃老吸血，爸给你撑腰我管不着，但妈对你那么好，你今天这么对她，你还是个人吗？哼，怎么，爸不在了，你就六亲不认了？六亲不认的人是你。爸卧病在床那2年，你人在哪？现在回来演什么孝子？用这10万块钱，就想换取这上百万房产，比打了一手好算吗？妈，咱们走，别被他们骗了。你别忘了，我可是有遗嘱的，闹到最后你们可能什么也不是。是吗？既然这份遗嘱是真的，你这么着急让妈签字干嘛？但凡这份遗嘱经得起查，你会在这演孝子的。老贱病！小川，妈，你别拦他，你让他打，正好拍了发给法官，让大家看看孝子钱孙长啥样。打！不签又能如何？我手上这份遗嘱够用。王律师，我还是不太放心。这我姐就是法学院毕业的，这在法庭上不会出现什么破绽？哎，兄弟，你别担心，我的案子由王律师给办了。本来遗嘱上都没有我的名字，结果官司结束了，你看怎么样？我约了1半的遗产给我，这多亏了王律师。你就放心吧，啊！慌什么，小川？那些财产、房子，白纸黑字都写在遗嘱里，是你的，跑不掉的。法律看重的是证据，不是身份。一个小姑娘能掀起多大的浪？别说她是一个刚执业的小律师，就算她请个行业内顶尖的大律师，在这么完整的证据情况下，也别想从我手里把这个案子翻了。因为他也是学法的，就……哎呀，你想多了。法院会保证公平公正。再说，我们这证据链也足够完善，有遗嘱，有证人，有证词，你什么都不用怕啊。是，没有但是，法律只认事实，不是真相。那偏条件限条，那唯恐……你放心，只要这房子到手，当天到。我就等你这句话。原告是否同意先行调解？如果同意，请陈述你方的调解方案。法官，我的当事人和被告是母子关系，能不诉诸公堂当然是最好。但是我方要求，被告限时7日内腾出房产，
我们可以给予5万元的经济补偿。5万元？之前不是说10万吗？哼，5万是在你们配合的基础上，今天是5万，真闹到开庭，你们1分钱也得不到。你们还真是可耻。姐，在你们那份遗嘱中，爸可是1分钱都没分给我。你们要不就同意和解了，这样我还能从遗产中分出个10万、20万。你这是在收买我？当然不是了，我的当事人只是出于弟弟对姐姐的照顾。哈哈，照顾我啊？你想穿你信吗？从小到大，哪次不是你闯祸，全家人给你擦屁股，你花钱，全家人给你报销，你还会照顾人呢？为了房子就为了房子，别说的那么大义凛然。你是我姐，你不帮我，你帮一个外人。是我是你亲姐，可是我也是法律人，见不惯不公。这次我还真就帮你不帮亲了。再说，你有把我当成自己人吗？被告是否同意调解？不同意。我方同意调解。我还以为你有多厉害。但是我方也有要求，我的继母李明月，在我父亲生病期间承担了全部的抚养的责任和义务，应当按照我方遗嘱享有继承权。小朋友，我方只能接受我们提出的方案进行调解。你打过官司，模拟法庭你进过几次？证据这么扎实的案子，你敢跟我打？我看过您的资料，从业20年，打过不下上百场遗产继承案，大多数情况下您都胜诉。但是从道德的角度，您的那些当事人基本都是社会所公认的不孝子和落子，在世俗的眼光中，他们根本不配赢。我想问问您，那些官司您打得不亏心？有时候社会就是这么残酷，孝子贤孙不受偏爱，重男轻女的大有人在。你觉得不公平？不好意思，法律是唯一的准绳。既然我们说不到一起，那就没有调解的必要了。到底是刚毕业，口气倒是不小。你知道我打赢过多少官司？想赢，做梦吧！法律不看资历，法律保护的是每个人的合法权益。理不辩不明，既然如此，我们法庭上见。我倒想看看你怎么把这个案子给我翻了。我倒想看看你怎么把这个案子给我翻了。双方当事人意见争议较大，本院不再组织先行调解，下面准备正式开庭。今年民事案件太多了，光继承纠纷就堆了这么多。最近调解的案子，当事人连最基本的原被告都分不清楚。咱们年年办讲座发传单，老百姓还是法律意识淡薄，无法宣传，没有达到预期的效果啊。要不我们设置一个公众开放日，让老百姓看看我们的庭审现场。同志们，我们的普法宣传得到了领导的批准，各位有什么案子的推荐吗？既要有普遍性，又要做到通俗易懂，这样才能起到更好的宣传效果。我这边整理了一下最近的案件，一个老年人诈骗案和一个老年人赡养纠纷，可以针对我辖区内较多的老年人作为普法案例。还有人有其他的建议吗？没有的话，那就先这2个，其他的都再找一找。林小雨，等一下。苏老师，我刚才就想问您了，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叫我苏法官就好，我们应该是在你学校见过一面。啊，想起来了，您找我有事吗？法庭最近在选案件，作为社区普法宣传，要将庭审过程作为课件播放给居民。我很想推荐你们的案件。普法宣传，亲属之间的遗产纠纷、遗嘱真伪争议，都很适合做普法宣传。你也是学法律的，应该比所有人都清楚普法的意义。作为法律系毕业的学生，我自然是没问题。可是我母亲未必愿意。普法是一方面，另一方面，
司法的公正，需要人民群众来监督。好，我来说服母亲。为维护法庭纪律，保持对法庭的严肃，现宣读以下法庭纪律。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法院法庭规则之规定》，小雨，妈，放心吧，王律师，真的没有问题吗？一个刚毕业的学生而已，不知道天高地厚。这个案子，我们也就走走过场。你证据全程都是我安排的，那有什么问题？各位乡亲父老、街坊邻居们，今天我把大家请来呀，看的是一场真实的遗产继承纠纷。我知道，可能有人要问了，遗产纠纷和我有什么关系啊？那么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啊，如果家里有老房子、有存款，老人走了，兄弟姐妹们该怎么分？口头说的算数吗？私下写个纸条管用吗？今天这个案件呢，就和这些问题有关。我认识这家人，李明月是林小川的继母，他们两个在争遗产。要我说啊，儿子继承遗产是没有什么问题的。李明月是个女人，她还是个外人，她还跟孩子抢遗产呢。你就是重男轻女，女人怎么不能继承遗产了？我们女人照顾老公、照顾孩子一辈子多辛苦啊，怎么到你这儿就变成外人了？我怎么听说老林病倒在床上这么多年，全是妻子李明月照顾的？这林小雨偶尔回来，林小川根本不回来，养儿防老，养儿防老，你得赡养老人啊，要不然凭什么给他分遗产？这亲姐姐帮继母跟亲弟弟打官司，我也是头一回听说哈。这人都说呀，清官难断这家务事。如此一个简单的这个遗产继承案呢，每个人都有各自的说法。我们法庭的作用呢，就是从各种说法中找到真正的真相，给双方给予真正的公平与公正。是的，各位有什么法律问题，我们随时为大家解读。全体起立，请审判长入庭。经征求双方当事人意见，本院将利用公众开放日，向本地部分居民播放此次庭审全过程。现在开庭。下面核对双方当事人身份信息。原告林小川，原告代理人王成业，被告李明月，被告代理人林小雨。身份信息属实，身份信息核实完毕。原告林小川诉被告李明月遗嘱继承纠纷一案，本院将公开开庭审理。双方对对方出庭人员有何异议？无异议。本案依法适用普通程序，由审判员苏岩担任审判长。双方是否申请回避？不回避。不回避。下面进行法庭调查，由原告陈述起诉的诉讼请求及事实理由。原告林小川的父亲林国富年迈体衰，重病在床时，确实由被告李明月的照顾，但被告李明月对待丈夫林国富的态度恶劣，甚至长期拖欠医疗费用。在这期间，林国富多次要求我的当事人林小川回来照顾。在林小川回来后，林国富在意识清醒的状态下，经两位无利害关系的见证人的见证下，立下了打印遗嘱。被告李明月无继承权。林国富去世后，原告曾多次主动上门协商继承事宜，但被告拒绝配合。因此，我方有两个诉讼请求：一、确认原告持有的遗嘱真实有效；确认原告为林国富的唯一合法继承人，要求被告立即返还非法占有的房产，并根据市场标准赔付我方自林国富去世之日起的租金损失。租金？我住在自己的房子里，凭什么要付租金啊？请被告保持冷静，请被告针对原告的诉讼请求及事实理由进行答辩。原告父亲林国富自前年卧病在床，长期以来一直都是由被告在照顾。被告在林国富患病中承担了夫妻之间的抚养。该吃药了。哎呀，小川回来了吗？要是没有，
你不会有事的，这个收起来。房子给你，我还有一点存款，你就转交给小川，我信得过你。小川不小，我毕竟是他的爸爸。那小雨呢？小雨跟着你，我放心。而原告作为儿子，不仅在患病期间长期未尽赡养义务，甚至患病之前也长期缺略老人的生活。仅在林国富临终前半个月突然回归，原告回来后就代替了被告对林国富进行照料。这期间，他一直在言语上驱赶被告，阻止被告履行抚养义务。妈，我好久都没见我爸了，这段时间就让我好好尽尽孝，你就回家好好休息休息吧啊！这3年你去哪儿了？你爸住院，你连个电话你都不接，你现在又突然跑回来，你什么意思啊？哎呀，工作太忙了，你也知道，我一个人在外面打拼有多不容易啊！你不容易，你爸养你一辈子，他容易吗？我知道我对不起我爸，就让我好好弥补一下。你就回家吧啊！半个月后，林国富去世，这时原告却拿出了一份全新的遗嘱。既然顺便，我有事先走了。妈，人都走完了，咱们也该谈了。爸最后改了遗嘱。什么时候的事？他走之前2天把房子给了我。哦，对了，你最好下周就搬出去。林小川，你还有没有良心呢？这房子又给你，我和你姐住哪儿？原告提供的遗嘱中，林国富将原告作为完全的遗产继承人，而我的当事人李明月身为林国富的妻子，1分钱都没有。这样的遗嘱不合情也不合理，因此我方有理由怀疑该份遗嘱并不具备合法性。对此，我方有2点诉求：一、要求法院认定对方遗嘱无效，我方遗嘱有效；二、我方主张原告涉嫌虚假诉讼罪，要求法院移交公安机关处理。被告是否要针对遗嘱纠纷提起反诉？是，审判长，我方正式提起反诉，要求认定对方提交的遗嘱无效，继续按照原遗嘱处理遗产，并移交公安机关追究原告林小川及其代理人虚假诉讼行为。胡说八道！你有什么证据？被告代理人，诬告是要负法律责任的，虚假诉讼你还真敢告？我怎么不敢？林小雨，你是我亲姐，你竟然告你亲弟弟！弟弟，你忘了吗？是你要让母亲净身出户，是你要把我们母女俩生吞活剥，是你先告的我们，我凭什么不能告你？他是后妈，我才是你亲弟弟。亲弟弟？你有把我当你亲姐姐吗？他怎么搞都不会影响这个案子的结果。你是你爸的亲生儿子，第1顺位遗产继承人，父死子继，天经地义。王律师，既然他们不仁，就别怪我们不义，也要让他们净身出户，一个字也别想留下。林小雨，不管你以什么样的方式状告我方，要是拿不出证据和法律依据，就是诬告陷害罪，你也会被送进去。肯定。被告当庭提起反诉，本院予以受理，将本诉与反诉合并审理。哎，不是儿子告妈妈吗？怎么又反过来了？啥意思啊？大家别急呀，这个就叫反诉和诉的合并。我现在给大家讲一讲法律上是怎么一回事。本诉林小川告李明月，要求房子归林小川；反诉李明月反告林小川，要求房子归李明月所有。这是被告反过来告原告。哦，就像打架一样，虽然是原告先动的手，但是被告也可以还手，是吧？差不多，但是在法律上啊，反诉是有条件的。本起案件呢，都是因为遗嘱继承，必须直接对抗原告诉求。李明月基于遗嘱要还，林小川反告其伪造遗嘱。为什么法官要合并审理呢？法官合并审理啊，其实为了提高效率，避免同一件事来回折腾。林小雨这步棋走的是非常正确。
他不仅反诉了弟弟，还直接将案件上升到林小川是否涉嫌刑事犯罪。原来是这样，那这下林小川有麻烦了。活该，这种人管自己妈妈要房子，就该去蹲大牢。下面进入举证质证，现在请原告就本诉反诉一并举证。审判长，这是我方提供的核心证据，林国富生前所立的打印遗嘱。这份遗嘱在立定前，有2位无利害关系的见证人的见证下，符合民法典第1136条打印遗嘱的要求。下面请被告质证。审判长，这份遗嘱落款处虽然有我父亲的签名，但字迹与我所熟悉的差异较大，所以我申请对遗嘱的笔迹进行笔迹鉴定。审判长，这是省鉴定中心鉴定的笔迹报告，确定签名系林国富所写。鉴于对方无理异议，我方要求将这份报告作为证据提交。原告方提交了新的证据，现在休庭核对证据。那这个闺女怕是要输定了喂！我看人家连这个鉴定报告都准备好了。我看没那么简单，那丫头可是正儿八经的法学生。对面的律师也不简单，听说专门就是打这种遗产官司的，基本没输过。一个姑娘和一个专家，确实很难赢。小雨，要不咱们还是认了吧？你弟弟找的那个律师太厉害了。妈，他们证据越完美，破绽就越大。林同学，教科书中的法律和现实是不一样的，劝你母亲趁早和解，还能留点体面。王律师，您从业20多年。下面继续开庭。经合议庭评议，系原告单方面申请，被告是否申请重新鉴定？审判长，我方暂不申请重新鉴定，但是我要求该遗嘱的见证人作为本案证人出庭作证。证人是否到场？证人到场。请证人王迪陈述事实经过。我是林国富所在医院的病人。7月3日，我在林国富病房亲眼见证他神志清醒地立下遗嘱。王先生，您说您7月3日在场，请问当时病房内除了您、林国富先生，还有其他人吗？林小川也在，还有一位见证人刘护士。那可以请您描述一下病房内当时具体的陈设吗？例如病床的位置、监护仪的数量。床应该在窗户旁边，仪器应该有2台吧。审判长，这是我父亲病房的平面图，床并不靠窗，而是靠墙安置，监护仪的数量也仅有1台。有异议。这种记忆力差异不能否定客观事实。下面传唤第2名证人到庭。请证人刘慧陈述事实经过。我是社区医院老年科的护士，负责林国富的日常护理。7月3号下午3点左右，李小川特意让我作为证人来到病房。林国富他亲口说要把房子留给他的儿子，并且在遗嘱上签了名。刘护士，你负责林国富的日常护理，应该认识被告吧？认识。李明月和林国富吵过架吗？审判长，对方在诱导性发问。好，那我换个问法。刘护士，根据你的观察，李明月和林国富先生平时相处的模式是怎样？李阿姨很细心，每次都来照顾林国富。他们的关系一直都很好？也有过争执。也就是说，他们的关系并不和睦。夫妻间偶尔争执是人之常情，并不能以此判断关系不和。他们争执是因为什么事？有一次，李先生不肯吃药，李阿姨很着急，说话声音就大了些，李先生就情绪有些激动。刘护士，
除了吃药的事，还有其他争执的情况吗？有一次，林国富想见儿子，提起来李阿姨就会不太高兴。所以林国富老人生前，被告确实与其长期存在不愉快，甚至影响老人的情绪。我们是有过争执，但那是因为他不吃药，他不配合治疗，因为他总想着见儿子，可我却找不到他。3年，1000多天，他拉屎拉尿的都是我收拾的，这个人在哪儿呢？现在你凭什么拿着一张纸，你就想否定一切？请被告控制情绪。刘护士，您刚刚所说的争执，是否大多数源于李明月对其丈夫健康的担忧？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第305条之规定，证人故意作虚假证明，将构成伪证罪。刘护士，请你如实的回答我的问题：李明月和林国富的争执，是否大多数情况都源于李明月对其丈夫健康的担忧？大多数情况下是的。那2人争执过后，李明月是否会更耐心的哄他吃药？是的，他总是偷偷哭完又笑着回来。各位，真正的亲情并不是体现在葬礼上读遗嘱时的表现，而是在病房里那些没人的日日夜夜里。我们反对用夫妻间的正常矛盾来否定掉这份厚重的爱和责任心。审判长，我想说，矛盾的原因和内容并不是重点，而是因为这个矛盾的产生，让林国富做出了更改遗嘱继承人的决定。刘护士，您说您当时在场，并全程见证签字过程，对吗？对，我全程在场。这是医院7月3日的护士排班表，上面显示您当天是夜班。是林小川提前来跟我说，说我是林国富的护士，我应该多照顾照顾老人，我才提前来的。您提前来就是为了作证？是。审判长，我方有新证据提交。这是我去医院调查证据的录像。按照您的要求，我们查询了7月3日的病房监控记录，但是就那2个小时的数据丢失了。怎么会刚好在那2个小时数据丢失？其他时间都在的。这系统偶尔会出现故障。我方对被告提供的证据有异议，被告代理人提供的证据来源不明。这些证据全部采用合法手段获取。原告可以稍后发表质证意见。关键日期的监控偏偏遗失，我方有合理理由怀疑录像被人为破坏。这与本案无关，监控丢失并不能证明遗嘱是假的。可是直接关系到遗嘱订立过程的真实性。本案缺乏直接证据证明监控被人为破坏，但鉴于案件复杂性，将对原告方证据综合考虑。但是，原告，我也有个问题，为何你离家多年会选择在这个时候回来？我的当事人，原告本人回答：我。咦，奇怪，刚刚不是在争论遗嘱的问题吗？审判长怎么突然又问起其他事了？这和案子有关系吗？是啊，突然扯到什么时候回来的问题了，难道审判长也昏头了？审判长
原告，我也有个问题，你离家多年，为何会选择在这个时间点回来？因为我父亲重病在身，我想回来看他，不可以吗？既然你知道父亲重病，请问此前3年为何长期失联？我在外地做生意，也很忙的。根据被告提供的就诊记录，这3年期间，林国富先生长期住院。作为长子，你连一次探视的记录都没有。审判长，我也有难处，这个社会对男人太残忍了，房贷、车贷，我容易吗？林小川，你说你不容易，那你觉得你爸就容易吗？他就只有你一个儿子，我给你打电话你也不接，发微信你也不回。你爸他不图你什么，他就是想看看孙子嘛。你配当一个儿子吗你？全家上下就我一个劳动力，小雨还在上学，你爸又病了，我一天我要打2份工，我晚上回去我还要照顾他。妈，我以后不会再让你受这样的委屈。请大家安静，原告、被告请注意控制情绪，我的问题还没有结束。原告，既然你自称忙于事业，为何在父亲临终前突然回来？我那时候刚好有一个项目结束。你是从何时起知道父亲病危的？3年前知道的，但是哪条规定说孩子一定要在老人跟前陪着了？法律并未强制规定具体的赡养方式，但是这3年期间，你有尝试过使用其他的赡养方式吗？例如使用经济进行赡养。审判长，我们在讨论原告持有的遗嘱真实性、合法性，您的问题与本案无直接关联。本庭的询问当事人，并未询问你的意见，请你回答，你是否有尝试使用其他的赡养方式？没有。这个人配当儿子吗？3年都不管老婆，3年不回家还有理了。再忙也不能不管老人啊，哪怕回家看看他。我一早就知道，那老头重男轻女，对儿子和女儿完全不一样。老头，你活该。请大家冷静一下，法律啊，有些时候和道德评判确实存在差异。那要法律干什么？这种人就该抓去判刑。大家看啊，这就是我们今天出法律的重点。在道德上呢，我们都会认同李明月唾弃林小川的行为，可是呢，法律是需要完整的证据链的。法律它不能够代表个人做出价值判断，但是能够给予我们最低的行为准则。很有可能呢，林国富老人在临终前修改了他的遗嘱，这也是无奈的事。你是否有尝试使用其他的赡养方式？没有。没有，是不想还是没能力？是我那时候经济也很紧张，但是我那时候也跟李明月提出过，可以用经济弥补他，赡养老人的钱全部由我个人来支出。何时提出的？半个月前。那就是在你起诉之后。被告，原告提出这个要求时，是否有其他附加要求？有，审判长，林小川就是为了房子回来的。可是父子之间难道就没有纯粹的感情吗？就一定要用金钱来衡量吗？在需要你付出的时候，你满口就是纯粹；在有利可图的时候，你怎么不纯粹了？你那么纯粹，那你为什么还要回来争这个遗产？为什么还要开这个庭？审判长，每一对父子关系各不相同，我的当事人与父亲之间的相处模式，我们不该评论，也没必要评论。无论我的当事人是否有意赡养老人，遗嘱本身是真实的。我的当事人的道德问题并不影响遗嘱的法律效力。确实如此，个体与个体之间的相处模式具有差异性，但是社会的朴素价值观和整个社会所共有的行为模式也是客观存在的，差异性也要受到法律道德的制约。我只是在了解事实。原告，你方是否还有其他证据？暂时没有了，审判长。好，现在由被告举证。好的，审判长。证据一是林国富在去世前1年左右签署的遗嘱，证明遗嘱中房产价值约200万归其妻子李明月所有，其余财产价值约30万归其儿子林小川所有。证据2、3、4分别是林国富住院3年的医疗费用开支和李明月的医疗付款和生活支出的截图。该证据证明李明月在林国富住院期间承担了林国富完全的抚养义务。证据5，现在请法官助理予以播放。咱们怎么还有证据关联事？关注他们能有什么证据？
这是王律师律所接到门口的监控视频，时间是林小川离家多年回来的第1天。林小川，你当时父亲卧病在床，生命垂危，你回来的第一时间并非去看他，甚至连家都没有回，反而是去王律师的律所。当时父亲还活着，你手中的那份遗嘱也没有签署，根本不存在所谓的遗产继承纠纷。你到底是去干什么？你是否去过王律师的事务所？去过。你与王律师认识多久了？你们为何刻意隐瞒这段关系？我方没有隐瞒，律师与潜在客户接触再正常不过，此事与本案无关。律师与潜在客户的接触，王律师，你的意思是你主动联系的林小川？不是，绝对不是，是林小川主动找的我。林小川，你去咨询的是不是遗嘱继承案？是。在没有遗嘱的时候聊遗嘱，只是咨询。对于我的当事人的道德问题，我认为无需辩驳。即使他是人渣，是不孝子，在他父亲没有去世的时候就图谋父亲的遗产，但这都不影响他作为一个公民的继承权。我的当事人有意图继承遗产，他的父亲也有意图让他继承遗产，这只能说明父子连心，想到一块儿去。不对，王律师，你在赌我没有证据。如果我能证明林小川采用了非法的手段，你也跑不了。他能与你事前有联系，事后有行动，你们两个必是同谋，是共同故意犯罪。荒谬，全是恶意推测。审判长，被告代理人的这种行为必须予以支持。被告代理人，不要主观推测，你是否有证据？如有证据，请提供。审判长，我有。这丫头啊，终于要练杀手锏了。案件发展到这里啊，真的是惊天大逆转了。原以为啊，只是一件小小的遗产继承纠纷，请大家继续往下看。审判长，接下来的一份证据涉及到具体的药物和数据，可能会引发一些不良的社会影响。我也不会直接说出具体的药物名称和数据，只讲述推导过程。可以。大屏幕上是父亲去世前一份常规的血液检查，可以看出血液检查中有一项指标明显高于异常，但是根据药物的半衰期以及医疗记录上血液检查的时间，倒推出父亲最后一份遗嘱签署的时间，可以得出一个结论，那就是父亲在签署这份遗嘱的时候服用了至少6到10遍该类药物，这远远超出了医生建议用量的3到5倍。下面一份是医疗专家给出的结论，该类药物的作用是安定，服用者看起来跟常人无异，但意识处于模糊状态。父亲就是在这样的情况下签订的最后一份遗嘱。下面一个证据是一个视频，可以看到视频前后都没有父亲服用药物的记录，由此可以证明这些药物是在那2个小时间服用的。这份遗嘱也是在2个小时间签订的，之后父亲睡了整整10个小时。对此，林小川，你怎么解释？原告，请正面回答。是我做的。审判长，林国富老人在订立遗嘱时服用了大量药物，并非完全民事行为能力人，所以我主张原告所持有遗嘱无效。鉴于案情比较复杂，现在休庭30分钟，等合议庭会议后开庭。王律师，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啊？我也没想到这个姑娘能从这么刁钻的角度找到问题呀。那我们拿不到继承权啊！别说遗产了，如果让法院查出是虚假诉讼，你这种情况就属于情节特别严重，是要送进去的。你之前也没跟我说过有这么大的风险。现在林小川，我告诉你，之前的费用我都可以退你，甚至我可以多给你一点钱，但是你千万不要再多说了，懂吗？王律师，我求你干什么？我可以尽量保你，但是你千万不能把我供出来，不然就没人能救得了你。王律师，保证不说出去。我一定不把你供出来。
咱们这是要赢了，8、9不离10了。那你弟弟？妈，这都什么时候了，你怎么还想着他？到底是亲人，能拉一把还是要拉一把。他触犯的是刑法，具体的判罚已经不由我们说了算了。小雨，你爸不会想看到是这样的结局。妈，我知道了，必要的时候我可以帮帮他。下面继续开庭。鉴于双方对基本事实存在巨大争议，被告提供了初步证据，证明本案最后一份遗嘱可能不具备效力，如本诉可能涉嫌虚假诉讼或妨碍作证罪等，本院将移交公安机关进行处理。审判长，本案的大致真相我们已经内心清楚，但因为原告方坐着的是我的弟弟，我仍希望他能亲自把真相说出来，所以我申请向原告发问。本庭予以准许。林小川，我想请你描述整个事件的经过。林小川，事实的真相如何，你心里清楚。接下来你说与不说，可能直接影响到可能涉及的刑事案件的处理，所以，我希望你能亲口向大家说明真相。小川，你说实话吧，你姐她不会害你的。哎，林小川，我们说过了，你别变卦啊！是他！审判长，他在说谎。林国富下药的事，他从来都没跟我说过，我也是当庭才知道。李小川，你别血口喷人，你自己进监狱还想带走我，我是帮不了你了，你居然想陷害我，你戏精了！李小川，你这么说，你有证据吗？审判长，我和王律师每一次的谈话，他都要求不能带手机，所以重要的对话我们都是当面说的。就是没有证据，还得编造理由。但是，我留了一手。我和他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就录了音。播放证据。你好，是王律师吗？林小川是吧？坐坐坐。哎，我这边有个要求，需要林先生把手机拿出来，别介意，毕竟这事儿不好做。你网上说的那事儿可行吗？嘿，我既然能主动联系你，就了解过你爸之前的基本情况，我这边都有相关的流程，医院那边我也有人，签署遗嘱的见证人我来找，只要你按我说的做，其他的你都没有后顾之忧。那费用方面能不能便宜点？你自己想想吧，50万1分都不能少。要是没有他，我怎么能想得这么全面？原告代理人，原告所言是否属实？属实。好，法庭辩论结束，双方做最后陈述。我想和我姐姐调解。好，此次审理到此结束。鉴于案件比较复杂，本案择期宣判。遗嘱继承纠纷一般都是围绕遗嘱来决定的。虽然事情最后真相大白，但是各位街坊邻居们，有哪一个家庭能经得住一场官司啊？事情往往是赢了官司，败了亲情。这起案子里没有胜者。其实今天这起案子给我们上了一堂生动的法制课。遗嘱不仅仅是一张白纸，老人家可以通过遗嘱的方式，把房产、存款等身后事写在遗嘱里面，就可以有效的避免子女、兄弟姐妹们起到纠纷。最后我送给大家15字真经：生前多商量，遗嘱要规范，亲情不能忘。各位有任何法律问题，都可以来找我解读。全体起立。下面进行宣判。林小川诉李明月遗嘱纠纷案，经本院审理，原告父亲林国富签署最后遗嘱的时候，不具备完全民事行为能力，因此遗嘱不具备法律效益。原告林小川在父亲林国富生命期间，并未承担其赡养义务，且伪造遗嘱，情节严重，理应丧失继承权。
但被告李明月向本院提交书面申请，愿意依照林国富的原有遗嘱进行财产分配，本院予以准许。本院判决按照李明月所持有的遗嘱进行财产分配：一、林国富财产中的房屋由李明月继承；二、林国富遗产中的30万元存款由林小川继承。本判决生效后10日内支付给林小川。另外，本案原告林小川、原告律师王成业涉嫌虚假诉讼与妨碍作证罪，本院依法移送公安机关进行处理。妈，是我对不起你，是我鬼迷心窍。林小川，你对不起的还有爸，以后好好做人，好好改造。走。苏法官，我来向您报道。现在你可以叫我苏老师了。苏老师，你为什么会选择来一个基层法院？你的成绩可以去个更好的地方。我认为法律就像这棵大树一样，根须扎进人间烟火里，尝遍柴米油盐，枝干才能朝着真正的公平正义的方向生长。你看这片银杏叶，从高处落下，不也滋养了大树底下的土地吗？我认为基层法院就像这棵大树的根脉，是法治社会的根基。而我愿意做这片银杏叶，这是我心之所向。那你怎么看待法官这个身份？法者，天下之常事也，万事之仪表也；利者，民之所悬应也。